你忐忑的心，读懂你的虔诚，为了你温柔的本甘愿为你牺牲。结局的位置没有危险标志，你是我的天使，为了守护你的我。迈步已经开始，战斗不能停止，你是我的天使，为了守护你的真。这一战中来临，权力开始狂奔，权力开始变身，权力开始变成你的守护神，为你改变星辰。权力开始奋战，权力开始瞄准，权力开始拯救我深爱的人，为你奋不顾身。我早已把谜底看透，不需现在要为你去战斗，守护着你权力出击的那个我，停止挣脱缠绕灵魂的枷锁。我不要圣洁的爱是种无奈，带着愤怒让黑暗不复存在，激发无限的力量就冲破困境，用神力我把邪神力都击败。车醋坛子都打翻了，还嘴硬。小朋友，你家住在哪一栋啊？你爸爸妈妈呢？哇，你的面具好可爱哦！清净值送给你。你认识我？我都有10后的粉丝了吗？虽然这花本来就是我家的，但还是谢谢你。快回家吧。啊，你要去我家玩啊？一会儿你爸妈来找你，可不许说我拐卖你哦。我爸妈不要我了。为什么呀？他们嫌我吃的多。要不要我拿酸奶给你喝啊？这小鬼头跑哪儿去了？哦，你跑得倒挺快啊！给你的。你又借花献佛啊？你们家的小朋友呢？你们也不要他了吗？不是不要他，他也吃的太多了吗？让我看看你的脸好吗？喂，你等等！啊！学长啊！妈妈，你慢点跑，别摔倒了。嗨，谁？你是谁？认不出来吧？
云真哥，你这一大早在这装神弄鬼的干什么？不是装神弄鬼，我今天要出门。出门干什么？你想啊，1周的期限，今天是第5天了，估计房东大哥到最后也查不出来啥，我得早做跑路的准备啊。要准备什么？钻戒啊！啊？今天买好钻戒，明天跟叶美笑求婚，后天跑路，怎么样？完美吧？不对呀，哪里不对？一般像你这种糟糕的情况，不是应该狠狠地把对方推开，让他伤透心、忘记你，然后再去寻找新的幸福吗？那我怎么办？你就独自默默地承受痛苦就好了呀。切，你说的那是房东大哥的套路，我是坚决尊重对方的选择第一。那万一美笑姐不答应你的求婚？别一大早说这种丧气话好不好？那我就祝你们幸福。我要去田小姐那边了。等等，我跟你说这么多话的目的是，你一会儿跟我出门。啊？早餐不合胃口吗？我昨晚梦见薛长安了。你怎么会知道是他？之前在梦里见过，而且我让他回家，他就往屋里跑，还自己拿酸奶喝。你都说了这是梦，别难过了。他还说，是不是我们嫌弃他吃的多，早把他忘了？你说我们当初是不是应该把他带回来，好好安葬了呀？田小姐心情不好，我是去给她买她最喜欢吃的蛋糕。你是自己偷偷躲进车里的，我完全不知情。知道了，知道了，你不就是怕被房东大哥骂吗？要是被发现了，你就说是我拿着刀威胁你，让你开车出来的。这个理由一点都不可信，还不如说是你拿钱收买了我。行了，先去银行吧，取了钱给你100 万，100块。吃着吃吧。其实你可以像之前照顾田径池一样，留些营养针在这里，让Lion学习一下怎么注射，或者我自己学也可以。你跟田径池怎么能一样？我早就跟你说过的，我知道。你不喜欢我吗？其实我每次来，也不只是注射营养针那么简单，我还要做一些检查，监控超级宝宝的发育和你的身体变化情况。在生下超级宝宝之前，我们都不可以掉以轻心。快吃吧。江以恒，方晓勒索过薛灵巧的事，你有告诉过别人吗？方晓，就是那个红时光的前秘书。啊，你不说我都忘了。出什么事儿了吗？没什么。老大应该也知道方晓的事吧？会不会他跟别人讲过？
一直在做超级人类的研究，我有一个假想，想听听你的看法。你说。普通人在经历某种刺激的时候，会分泌肾上腺素，为身体活动提供更多能量，使反应更迅速。这种肾上腺素对超级人类有没有同样的作用？普通人类的肾上腺素是可以人工合成的，对超级人类的作用应该是非常有限的。那如果是人体自发产生的肾上腺素，又配合这个人的血液和干细胞等等进行了再次合成呢？有没有可能制造出一种超级人类的兴奋剂，让你和我这样没有进化过肢体的超级人类，都拥有和薛灵桥一样的行动能力呢？哎！上次我带了一背包钱跑路，跟 S 组织的人打架的时候弄丢了。丢哪了？下水道里。干嘛在下水道里打架？不臭吗？当然臭啊，但怕被人发现嘛。后来我就跑到酒店客房里去洗澡，结果刚擦完沐浴露，看房的人就回来了，我就只能裹着个浴巾，躲到天台上。后来呢？后来还好下雨。冯东东，我突然觉得你早上说的话也不是没有道理。我还是先陪你去买钻戒吧。营养针打完了吗？老大，我都快到实验室了。超级宝宝情况怎么样？暂时还算正常。白鹿呢？身体状况也还可以，不过他今天问了一些很奇怪的问题。奇怪的问题？田径池，他还好吗？忘记带东西了吗？不是，临时取消会面了。邱总，参会的人都到齐了，可以去会议室了。云真哥，新手机也买了，钻戒也买了，我们这就回家了。放风结束，回监狱吧。你刚才说田径直今天心情不好，是因为梦到了小福星？对啊，说的也是。我想到我干儿子没了，心里都不舒服。还有白鹿，离开之后独自一个人，一定也很难过。她可是小福星的小妈啊。
也不知道白鹿去哪里了，真应该去看看她。我知道呀。你知道？大小哥，你晚点要跟白鹿视频，我给你装个录像软件吧，把视频录下来，随时可以再看。好啊。冯总统，你也不怕房东大哥把你剥了皮？竟然私自装定位软件！白鹿也算是我的半个师傅，虽然我做不到青出于蓝而胜于蓝，但定位到他的大概位置，也算是一份不错的成绩单吧。有出息啊！我会为你保密的。既然这样，我们去找白鹿吧。好呀。云真哥，白鹿应该暂时就住在对面的2个小区之一。咱们可说好了，只在这里等2个小时，没看到白鹿出小区的话，就马上回家。这么大范围啊！我怎么有种上当受骗的感觉？本来就是碰运气的呀。你先看着吧，我先去商场上洗手间，顺便买点白鹿爱吃的。喂，女朋友，这是我的新手机号，你存一下吧。当然是存成超帅男朋友啦。你说什么？李教授越狱了？好，我马上过来。女朋友，我才发现你的声音这么好听。哎，再陪我聊一会儿嘛。最后一次约会的主题，当然我来定了，绝对会给你惊喜的。女朋友，我突然有点事，先不跟你说了。那是白鹿吧？为什么怀着孕？云真哥，不是说好了你不能随便下车的吗？快开门，白鹿！我看到白鹿了。白鹿？白鹿在哪儿？没看到呀。刚刚明明还在的。你是不是和薛灵桥在联系？我在协助他找凶手。你今天出门干什么去了？去图书馆看县志里面有没有记载100多年前发生过什么奇特的事。你知道为什么我不让你出门？为什么不让你联系薛灵桥吗？知道。知道了还这么做？以前你最常挂在嘴边上的话就是避免风险，不断地提醒组织里的其他同类。现在呢，你一次次地打破自己的原则，
如果薛灵桥发现了我们欺骗了他，知道我们带走了他的孩子，会造成多大的混乱，你不清楚吗？对不起。我去过现场了。李教授是在集体劳动后休息的时候突然不见的，就像凭空消失一样。他之前帮红世光研究过基因突变人，是不是还隐藏了一些秘密？李教授是个科学疯子，他做研究非常偏执，行为一向很怪异。你觉得他会不会跟山洞杀人案有关？之前因为他在监狱里，又是普通人，所以我从来没有怀疑过他。既然他能这样凭空消失离开监狱，我要重新调查他一下。另外，还有一件事，你说。那个组织成立的目的之一，应该是互相帮助隐藏身份吧？不是说好了不聊与案件无关的事吗？你让那个白鹿帮忙，也就间接地告诉了那个组织，基因突变人跟山洞杀人案有关系，也或许他们早就关注这件事了。所以呢？你之前答应过我，如果找到凶手，你会帮忙一起抓到他。凶手一旦被警方控制、关押受审，很可能会暴露基因突变人的事。那个组织会不会插手？还是先找到凶手，再想以后的事吧。要我教你怎么懂礼貌吗？你倒是很会记仇啊！为什么要把我干儿子送给 S 组织？什么？别装傻了！你瞒着田径之把小福星送给 S 组织。我今天看到白鹿了，小福星还好好的在他肚子里。你是说，小福星还在？你真的不知道？邱月白那么看重你，你如果不同意，他怎么会偷走小福星？白鹿现在在哪里？告诉我！我只知道他住在那附近，具体我也不清楚。告诉我地址，我去找。等等，既然不是你同意的，那就不要冲动。再等我一天，等我完全恢复，我陪你一起去。就算拼掉这条命，我也要帮你把小福星给抢回来。暂时不要告诉田径之了吧，免得他比你还要冲动。他有权利现在就知道。小福星还在，小福星还在，小福星还在，老公，我们又有孩子了。你刚才叫我什么？老公啊。老婆，我们的薛长安还好好的。嗯。我现在就打电话给黑头目，让他把我们的孩子还回来。等一下。嗯。他费了那么大的心思带走小福星，打电话恐怕是解决不了问题的。也对，打电话反而容易打草惊蛇。我们现在知道小福星在白鹿的肚子里，更应该安下心来，好好计划。嗯。你打得过黑头目吗？交过一次手，至少不会输。但他手下还有很多人，所以才要好好计划。害虫也答应帮忙。之前我就一直在想，如果我们找不到凶手，又不守承诺把云珍送回去，是有那么一点点言而无信。没想到黑头目竟然做了这么可恶的事。哼！云珍这次立了功，回头一定要好好奖励他。
孩子事情千万不要让小芝知道啊！原来他们说的是这件事。我之前就一直觉得不对劲，我外公那么一个固执的人，怎么可能你表个态，我说几句好话就放弃自己的想法？什么意思？偷走小福星这件事，绝对是我外公和黑头目合谋干的。走，陪我去找老顽固。怎么又不提早说睡就过来了？外公，您能不能让小舅把孩子还给我们？外公，哎，不要叫我外公。既然你们都知道了，就应该很清楚我的态度。外公，您不是一直都希望我过得幸福快乐吗？我现在跟大乔在一起，过得很幸福，很快乐。不管有没有孩子，我和大乔都不会再分开。您做了一件很没有意义的事，现在后悔还来得及。您应该不想让超级人类的事曝光吧？更不想要看到自己的养子和外孙女婿为了孩子打起来吧？外公，求求您了，让小舅把孩子还给我们。他应该会听您的话吧？我们就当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我从来不跟你小舅去聊 S 组织事情，有关超人类的问题，他也不会听我的呀。哎，你们在什么地方见到那女人的？德勤路口。我知道你小舅在那里有一套房子。白鹿，白鹿，白鹿！既然已经这样了，尽快评估一下风险程度。我可能已经被发现了。岳特助，我小舅手机关机了，他现在在公司吗？邱总临时决定去加拿大出差一趟，没有在公司。能把航班号发给我吗？好。去机场。千万不能让黑头目把白鹿带出国，否则就更难找到了。我知道。田小姐，你的加拿大签证是还在有效期，但这趟航班的票已经卖完了。那就买最近的一班，先买了再说。还有我的护照在书房里。明白。房东大哥去机场了。哎，你不能去！
放开我！你知道他们干什么去了吗？我知道，大乔哥和田小姐要去把小福星带回来，所以我要去帮忙啊！你不能去，田小姐可以跟他小舅谈判，白鹿也是讲道理的人，你一去万一打起来就麻烦了。而且你现在还是通缉犯，去了会惹出大事的。你说的也有道理，我不应该太冲动。快，给我也买一张机票，我在加拿大还有朋友可以帮忙。嗯。国际航班执行柜台在哪儿？那边。我们的航班还有多久起飞？2个小时。害虫正在赶过来的路上，他已经联系了加拿大的朋友，准备帮忙跟踪。你是说白鹿去了洗手间，然后就不见了？看监控了吗？看过了，没有拍到什么。骗子！你现在说的话，我一句都不相信。不先解释一下吗？该知道的，你们都知道了。父亲不同意你们在一起，我只能这么做。那为什么现在这么急着要带白鹿离开？从一开始你将我的身份告诉外公，就是有目的的吧？外公是想拆散我们，而你也顺水推舟，得到自己想要的。不是我想要的。我现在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超级人类的未来，包括你们，也包括那个孩子。为什么小福星不能在我身边长大？你到底想要拿他做什么？现在审判我不是一个好时候吧？我要赶紧回去想办法找到白鹿。现在只有我可以找到他。白鹿到底瞎了哪只眼？怎么会喜欢你？你老实说，白鹿现在是不是就在飞机上？如果不相信我的话，可以去航空公司查。房东大哥，我到了，你们现在在哪儿？到了加拿大，你指哪我打哪。你就这么把他放走了？我都热好身了。他的车刚开走不久，你想打架的话，现在下车应该还能追上他。算了，还是统一行动吧。你买机票想跟我们一起去加拿大，就不怕被警察发现吗？我又不止1本护照，变个装就好了。关键时刻你还算有点脑子，也很讲义气，没白交你这个闺蜜。那当然，我讲起义气来，连我自己都害怕。房东大哥，我们不是说好别冲动的吗？怎么突然打草惊蛇，提前行动了？没有打草惊蛇，是蛇自己发现了。也对，蛇有白鹿这个好帮手，瞒不过。现在我们是要怎么办啊？邱月白答应尽快组织人寻找白鹿。
我们暂时只能等待消息了。唉，也不知道白鹿是自己溜了，还是被人带走的。你说白鹿不见了？你不在实验室吗？没有，我在外面和一个生物学教授谈事情。你要我现在赶回去吗？不要了，找人这种事儿，你也帮不上忙。好，那我谈完再回去。白鹿要是联系我，我给你打电话。这么看着我干什么？惊讶，你竟然有这样的能力，可以带着我神不知鬼不觉的离开。我可完全没看出来你有惊讶的样子呀。管理和隐藏自己的情绪，你应该做得比我更好。你进化了大脑，擅长于分析和计算，在你面前要刻意的伪装，包括一些动作和表情，很累的。再懂得计算，也受制于七情六欲，看不懂人心。人心都是脏的，你还是不要看了。人类的世界不过是力量的较量，谁的力量大，权力就掌握在谁的手中。有权力的人有义务维护公平和正义。公平和正义，这两种东西我从来都没有得到过。这只是很理想化的说法，祈求有权力的人帮助自己得到公平和正义，不如自己得到力量，去争取自己想要的东西。因为自己没有公平和正义，所以在争取得到的路上亲手破坏公平和正义。你这算是什么？说吧，你把我带到这个地下室关起来，到底想干什么？你知道的，我不会害你。当然，因为我是你的筹码。不只是筹码，还因为我喜欢你。我知道你有很多的疑问，先喝点水吧。你想问什么，我都告诉你。你为什么突然有了之前没有的能力？还是你的肢体一开始就进化了，只是我们都不知道而已？我也希望是后者。基因突变之后，就可以跟徐灵巧一样，飞檐走壁，无所不能。很可惜，我的运气没有那么好。能够在濒死之时基因突变已经是极其罕见的了，这种运气还算不好吗？我并不这么认为。就像是这瓶水，是还有半瓶的，还是只有半瓶的？每个人的角度不一样。看来你是一个很悲观的人。不是悲观，是事实。我非常想得到这个东西，可是不管我多努力，都无法触碰它的分毫。
每个人都有得不到的东西，是你自己太强求。你说的没错，我是强求，因为那是我最想要的。所以你真的研究出了超级人类的兴奋剂？在来到这里之前的半年，我就已经研究出来了。这几年，我一直都在寻找超级人类当初濒死时产生的诱导基因突变的关键物质，虽然没有找到，却让我研究出了你所谓的超级人类的兴奋剂。你只猜对了一部分，有肾上腺素、血液、干细胞，还有很多其他的。研制方法也比你想象的要复杂得多。因为有了这个，你才可以把他们带到山洞里杀害。没错，只不过很可惜，这种兴奋剂只能维持2个小时，而获得的能力比薛灵桥差得远。不，确切的说，比那个云针还要差得远。我应该早就想到的。你既然研究出了抑制剂，就很有可能研究出其他的。你错了，那只是一个美丽的错误。超级人类的词典里早就没有了生命这个词，你到底是怎么了？薛灵桥和田径池因为交换了血液而有了繁衍的先例，正好实验室存有组织其他成员的血液样本，我就试着做了一个实验。我想看看2个超级人类的血液混合在一起，究竟会变成什么样。你怎么能在自己身上做实验？我那么做的真正的目的，是想通过注射其他同类的血液来获取他们的能力，结果失败了。阴差阳错的研制出了超级人类的抑制剂的方法。你对那种兴奋剂的时效和提升作用并不满足。人类一直以来都不是一个容易满足的动物，没钱的想要有钱，有钱的想要变成富豪，而富豪们想拥有更多的权利。漫长的人生，如果没有一点追求，那岂不是很无聊？何况我的强求也让我得到了一些回报。周末的夜风微冷，手心还残留余温，上一秒还是恋人的身份。有些事已经不可能从熟悉到陌生，只不过是一种过程。眼角微湿的泪痕，表情藏不住心疼，寂寞冰吞，下手毫无分寸。一个人静得只剩下心跳声，那稀薄的温存就别再过问。你现在还认真用眼泪蒸发过的诚恳，谁强忍假装转身？原谅我真的没有什么天分，最后你也终于用无声承认。回忆总是有熟悉